歡迎嚟到讀聽新聞，以下內容來自10月31日香港01。央視今日引述廣東省公安廳、廣東省交通運輸廳消息指，粵車南下分為香港口岸停車場政策同粵車入香港市區兩項安排。第一批先開放4個城市，包括廣州、珠海、江門、中山。半年之後就會推廣到廣東省全省其他城市。由明日即係11月1日上午9時起至11月20日嘅零時，符合進入香港市區條件嘅廣東私家車車主可以報名參加首批12月份受理名額，而由12月23日零時起獲准嘅廣東私家車車主就可以成功預約後駕車經廣珠澳大橋、珠海公路口岸駛入香港市區。香港口岸停車場政策轉機停車場方面，香港當局曾指會喺11月開始啟用嘅轉機停車場，初期提供約1800個車位。央視今日報道指，由聽朝9點起，香港機場管理局會開始接受廣東私家車車主預約香港機場停車泊位嘅申請，而由下月15日零時起，獲准嘅廣東私家車車主可以揸車經港珠澳大橋、珠海公路口岸駛入香港口岸自動化停車場。同時由聽朝9點起至11月20日凌晨零時，符合進入香港市區條件嘅廣東私家車車主可以報名參加首批12月份受理名額。粵車南下首批每日受理100個申請，以17個工作天計算，合共1700個名額供抽籤。有關方面到11月23日早上10時抽籤，12月9日早上9時接受中籤者申請，而自12月23日零時起，獲准嘅廣東私家車車主就可以於成功預約後駕車經港珠澳大橋、珠海公路口岸駛入香港市區。香港運輸及物流局局長陳美寶早前指，香港地少人多車多，但係根據港車北上嘅經驗，只要做好指南同埋配套，可以帶來蓬勃嘅旅遊生態。陳美寶強調，計劃初期將會採取可控有序嘅規模同埋步伐，累積經驗之後再改善。佢又話自己希望可以增加預約名額，但係呢個取決於多個因素，包括用家體驗、整體接待能力、停車場及泊車位配套以及社會反應等等。